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.见得会跟我一样遇到这么好的老公，所以他的个性温柔一点的话应该会比较好遇到对的人。然后弟弟的话呢，就希望他未来也是要找到一个像妈妈一样这么优秀的好太太，然后要跟我相处得来。会不会已经想到未来太远了？这很重要耶，人生大事跟天父祷告就有。相信上帝会给我们最好的安排呀。对，我只希望两个孩子都可以健健康康、开开心心、快快乐乐的成长。嗯，然后让他们的未来年纪越大以后，他们知道自己要选择的人生的方向或者是对象，都是他们心中所希望的。让他们的梦想跟愿望都可以实现。嗯。也谢谢他们可以来当我们的小宝贝，嗯，每天跟我们黏在一起，好开心，嘿嘿，好喜欢。